回忆柔肠提膝之情，梦多留下男儿泪。他有一句话，放心啊，反正你如果在台湾不红没关系，如果我在不会饿肚子。一个大哥跟我讲 这句话真的很有义气，所以我听到的时候 我在想说，周一至周五晚间10:30，1/2强。